女星虞书欣去年凭借《苍兰诀》爆红后，近期与张凌赫再度合作出演新剧《云之羽》。然而人红是非多，虞书欣近日爆发不少争议，包括与粉丝互动时用大咖歌手名字开地狱玩笑，随后被抓包修图时疑似忘了修影子。有网友指出，虞书欣在精修图中脸部线条流畅，看起来十分完美，然而图片中的影子却能明显看出她下巴短、嘴凸的缺点，引来不少网友的批评。对此，粉丝们纷纷护航表示，该张照片是因为拍摄角度以及棚内打光的问题，才会看起来是修图忘了修影子。不过有网友截图了虞书欣在云之羽中的画面，证明她瘦身之后脸上胶原蛋白流失，导致嘴巴看起来很突出，加上下巴后缩的情况，都是她长相的缺点。